我叫在屯纳卡里木瓦塔塔尔族，我的家乡在新疆塔城，我是国家级非物质文化萨班节代表性传承人。萨班就是梨花的意思，塔塔尔族是最早呢也是农耕民族，塔塔尔人热情好客，是能歌善舞的民族，生活在新疆北部，主要在乌鲁木齐、七台、伊犁、阿勒泰、塔城等地区。虽然人口较少，但是塔塔尔族有许多灿烂的文明文化传承。塔塔尔族的有很多文化习俗，其中萨班节是我们塔塔尔族的一个非常典型的，能够集中体现塔塔尔族传统文化的一个节日。大家汇聚在一起，展示塔塔尔族的一些传统的民歌、舞蹈。塔塔尔族的服饰丰富多彩，颜色方面，塔塔尔族人非常喜欢蓝色、红色和绿色。刺绣的民间艺人会把自己对美好生活的一个愿望，用自己的巧手，刺绣在这个头饰和服饰上面，也就是把自己一个一个对美好生活的一个愿望刺绣上去。大班节期间，有一些和农耕生产有关系的一些体育游戏项目，就是比力气呀，比技巧呀，拔河、运鸡蛋，它每一个项目它都会有它自己特殊的寓意。更重要的是呢，是个它的美食和糕点，菊花肉饼，它的外形就是像一个菊花一样，它会用到肉、洋葱，还有胡椒，还有塔塔尔族烤包子，沙琪玛在塔塔尔语叫恰恰，个迎宾客必备的一个甜品，它是用蜂蜜、鸡蛋黄、砂糖融在一起的，它的寓意就是我们大家都能和谐的相融在一起，对未来的一个甜蜜的生活的一种向往。